大家晚上好啊！现在盘面出现一些变化，可能会出现一个交易的机会，所以我临时录一期。然后目前这个位置，它可能会形成一个小区域的头肩顶。如果说比特币把长期的上升通道的中轴线跌破，然后再次跌破这个区域的话，那大概是41730这个位置，那这个时候可以开空。开空看到什么位置？大概会有小3个点，正好打到下沿40400附近，有一些这个做空盈利的机会的可能性啊，所以密切关注一下这个点。这个恰恰跟前2天原油做多是类似的啊，前2天应该有些印象，头肩底，然后做多，目前可能不知道啊，能不能止损出去？但止损也是我们属于是移动止盈。现在比特币刚好是跟这个相反，它是往下掉，原油是往上涨，所以我们密切关注这个点啊，看看有没有短线的机会。但同样，这个位置虽然是短线，假设它真要跌破往下走，可能连这个点它可能也保不住，也就是之前我一直在强调的，可能会回调到37000附近，所以很重要，密切关注一下。上方的成交量密集区始终它都没能突破站上去。然后有人问这个主力跟支撑到底怎么分别？其实很简单哈，主力你突破不上去，它就是主力，成交量密集区。突破站上去了，原来的主力它就会变成支撑，撑不住它就再次变成主力，就这么点事儿，没有什么特别复杂的啊。但主力不是说一定通不过去，支撑它也不一定能支撑，所以辩证的看这个主力支撑的问题啊。然后还有就是简单聊一会儿止损的问题。就刚才跟我一个弟弟聊天，就是聊到他自己业余做股票止损的问题，实在是做不到。实际上我自己这一路走过来也是面临这个止损关过的时候很费劲，确实很难。但这个问题吧，其实不怪大家伙儿，因为什么？这是人性嘛，谁都不愿意吃亏嘛。那有一项数据啊，就是人一旦就是损失以后，会损失多少开始就损失厌恶，不愿意那个止损了。据我查资料发现，有一项数据说，人一旦损失0.2%，也就不再想止损了。意思是什么？假设100刀为例，你要是0.2刀损失了，你就不想按止损键了。这是人性啊！这恰恰证明什么？你我他、韭菜散户等等都是活生生的人。然后我一度包括去年也是跟一个很好的学生，也是很好的朋友，就面对这个止损关的问题费了很大的劲儿。实际上我一直是非常苛责严苛的让他过这个关，实际上非常反人类啊，反人性，很难做得到。但有没有就是不反人性的解决这个问题呢？实际上也有，也是我慢慢改变过来的观念。也就是说什么？机会成本，好多时候我们意识不到这个机会成本的问题。
什么意思？比如说我们就在这儿为例，这边如果开空，然后我们止损了，那机会成本呢？你可以再次进嘛？比如说在这儿止空、止损、做空止损出去了以后，等你在合适的位置再重新进就行了。但假设你要是不止损，轻则就是把大把的时间都浪费掉，它可能一直往上，然后磨蹭很长时间，这段时间你的资金都是锁定的，然后运气不好你可能还要爆仓爆掉，这就是白白浪费掉这笔资金，以及更多你甚至反手做多的机会你都给扔掉了，所以非常得不偿失。很多人就是什么评价损益的时候，总是觉得我还没有平仓就等于不代表我认输，总是有这种错觉。实际上不是啊，你现在评价损益已经是亏损状态，那就是你平不平仓它都已经亏了，说白了已经是过去式，确定，只是你不愿意承认罢了。那这个怎么办？只能是什么？提前去这个做止损，然后提前设定好，让它自动，不要看它，也不用盯盘，让它自动止损出去离场，这就可以了啊。这个是方法。还有一个，我们这个机会成本的意识一定要加强。你同样的位置，比如说刚刚把你甩掉，然后又按照原来的方向走了，这样的话你这不是心理上是不是又给你刺激一下？这个时候实际上很简单啊，再次进去，再次进场就可以了，没有什么大不了的，一定要把这个心态调理好。还有一个问题，反复让你磨单，让你损耗止损，资本金被受减的最重要的原因之一，还有一个是什么？因为进场时机，也就是说你进场的点位不太合理，所以导致会出现经常止损的问题。就即便是你止损关过了以后，经常止损，你也会面临这个问题。那是因为你 K 线分析的关键位的抓取不够准确导致的。就比如说这个位置，你要是提前去开空，那它要是上来了止损掉，那你结果后来它又掉下来了，你这又着急了，那肯定不行。所以你一定要沉下来，慢慢去弄，一定要等到放量，然后等到一定的这个关键位再去抓。你像这个位置正好是超过斐波那契从上到下斐波那契的 0.382 刚过，然后到了这个成交量的密集区，然后拐头向下掉。所以说现在这个位置也一样，头肩顶标准的做法是什么？左肩头部，右肩，等它真正破了这个位，然后通常它会有一个回踩的时候开单，然后把止损位稍稍放在比这个开单的位置稍微高一点，然后这样的话你的盈亏比也非常好，止损位也非常短，你也不会心疼。但是有一点必须要注意，像比特币这种投资标的，它由于市值相对比较小，所以说它做这种上下穿针的这种实在是太多了。所以怎么去预防这个让容错率变大，就是什么？做小时线以上的这个周期，小时线以下的这种周期尽量不要做。小散户经验应对能力差的不要做那种短周期，你玩不了，一定会把你心智磨的都会受不了。所以千万沉住气啊。然后还有就是什么？
你要是经常止损，它会面临你心理上的崩溃，然后对你的行情的预判自信心，还有管理你账户的这种心态都会造成非常恶劣的影响，最终导致你会上头做加仓啊、加杠杆啊这种非常激进的，导致转向赌博的那种状态。所以一定不能忽视这个问题。还有一个就是我同样像那个李永乐老师一样，用数学去给你们一个答案。就假设100刀为例，你连续止损99次，每次1%负1%，你就去做止损，你就是天下1等1的250，连续错了99次行情的预判，你最终你会剩多少钱？还会剩大概60多块。所以胜率不重要啊，止损关一定要过，短止损，然后一旦做对了，那你就让利润充分奔跑，一下子就能把亏空全部拿回来。所以说我们再总结一下，它是人性，不怪你，所以说一定要放轻松。资本交易市场交易它是一个失败者的游戏，说白了你要习惯经常的小亏损，然后一吃就能吃很大一块。比喻一下啊，就好比像那种羚羊小的这些动物，它可能天天低头吃草，但你现在看一下这个猎豹、老虎、狮子这些，他们是一直在等机会，然后一下子抓一头，它可能就够吃好几天。所以交易也是同理啊，咱们不能在震荡的行情里头小打小闹的没完没了的吃，咱们要吃的是这种大的。包括这个位置，如果真正出现开空的机会，要这个，或者是它要踩上去了，那往上突破高点的这种可能性，要吃大的。小的亏我们一定要不断的尝试去吃，没有问题，因为不会伤筋动骨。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就叫盈亏比，这个就叫失败者的游戏。一旦这种习惯交易心理建设成功，那基本上你账户好起来的时间也会很快。所以今天晚上就聊到这儿，希望大家交易顺利，再见。